是想把占媳婦毒死為何啊？卻無告你毒死他爹，害得你全下陷婆婆啊，我生前冤氣
顺，你为是鬼有灵，朱小南影响了中国小美妇。哎呀，我哋嘅关大爷呀，送命还送命，为何你同我嘅茶杯咁过唔去呀？唉，四姐。換木蛇身那酸，嘅頸長，雪打什麼舞？管你是文之父母，盡是選的血嘅柴呀路，可憐個豬啊！小華蘭屈死在一子嘅判詞，你能不為他叫我星河世界，星河世界。百姓入官衙，好似飛蟲落豬網，但論他粗銀多少，哪管你道理短長，但圖他意志要緊，哪管你蒙冤受枉，一般人師兄見慣，只當平常。牽是大爺你要兩板謙聲，遇事不平，還氣得無名火氣三千丈。哦，如此，莫非要我關那寒那興對豺狼講忍那樣低手拜好強，還是說得我為人魯莽，比不得起你度量大呀，空得給咩放，安安呢長長鬆動子呀數啊門前啊説不管他人啊常常哈。難道我會忘懷？誰殺我父母？
呀！当今大元朝，人分10等，7丈8槍9如10蓋。我輩讀書人，還比你們個上啊！我話抵呀！我讀書破萬卷，今日絕冇用場。用李逵上了劫法場，看見朱小蘭被害無辜，我都無法可想啊！難怪有人話我，佢話關漢卿啊，你只曉醫人傷風咳嗽，你只曉開那薄荷甘草，小丹方啊！師傅啊，大家仲有事搶龍。又係阿馬廿五公子，呢一啲狗強盜，幾時見得佢惡貫滿盈？夫人說得好，路見不平，拔刀相助。奈何漢卿今日無刀可拔，成一禿筆一支呀！此眾刺激家我，就算話天地話神鬼啊無妨，梁山上戰那場，誰領三軍不知腳擔呢當呢？荊棘叢中我行走慣，將來演出自有我擔當。你
当今之世，多多少少诸少啦。关大爷啊，呢个戏好啊！虽然系睇朱小兰死后名冤，码头那壮观，亦觉得心爽啊！师傅演斗我，咁我演乜嘢角色啊？你演斗我个家姑蔡婆婆呢？我演蔡婆婆啊！你未演过呢？系啊，唔得唔得，我要试下至得。你唔使怕噶，以後你多啲接近下嗰啲老太婆，學下人哋嘅言談舉止。慢慢你就會做得好噶啦，師傅，即係師傅呢？哎呀，你個老行尊又嚟開玩笑啦！我睇你仲係快啲動筆吧啦！瞓啦，快天光啦，係啊，快天光啦，鐘伯，你都要去瞓咯。大爺啊，你是個大夫啊，時時都勸人不要熬夜，何以你自己又偏要熬夜？若果夫人在生見到你咁樣啊，就會連筆墨都收起嚟噶啦。大概你唔會收起我啲筆墨吧？吓？來，那我快啲蠟燭一支。冇蠟燭咯。有山河古今鑑，天大卻不把清濁分辨，可知道錯看了盜隻顏淵啊！有活得的受貧窮更命短，
想不到天地，也顺水推舟。哎呀，我分好大難為地，天啊，屈含於哀高天，只落的雨來你得你。何兄啊！何兄，唉，我正在想問你兩位。唔使話，我們會送上門來呀！好文章啊！我哋經已聽到晒啦。地啊，不分好大難為地，好極啊！不過下邊嗰句又何必要哀告天，罵透他吧？下句錯陷言語枉造天，哦，裝得多啊！五體投地，都貴稱為楊寶丁，裏邊有好多文稿。請改哦，何兄，唔客氣啊，何兄啊，何兄，分好大難為地，錯陷言語枉造天，改得好，韓兄啊，好句啊，好句，啊，你都話好啊，請坐。不過乜嘢啊？不過聽來有啲似意，火氣未免大一啲。韓兄啊，唔夠溫厚噃。什麼錯陷不言如枉造天，不分好大難為地。喂，天地鬼神豈能亂罵呢？捨棄係工人如樂啊，捨棄要情單獻善，分辨是非甘草薄荷，只得你咳嗽的傷風，必難會生氣呀死。韓兄啊，關於朱小蘭一案，皆談項議，你何必理他呢？你仲把他刑諸筆墨，點呢？我看萬萬不宜啊！我萬萬不宜呀！哼，於今大元朝，咁呢就犯上惡言，我哋看人呢要明哲保身，識時務者為俊傑。看人分兩種，一種係龍顏皮漆，一種是頂天立地。不管你點樣講法，咁做法真係對你不利喎。第三節戲罵官罵吏，而且個山陽縣宰分明是指忽身之虎大人。喂，你可知道忽身之虎係阿合馬大人嘅長公子噃？我當然知道，知道你仲寫？該寫
就是漢兄啊，你聰明一啲好，你若能看風使你多寫一啲阿合馬大人喜歡睇嘅戲，包管你駿馬任騎啊！駿馬任騎，我無此福氣啊！請。木球官全無人味啊！葉和抱，斯文敗類，大概佢係好心一片個噃。威逼你有好在何來？哦，佢怕你開罪咗阿合馬嗰個權臣，會是非不少咯。哦，原來你也是為勸我而來呢。好吧，你嘅勸。哎呀，我哋嘅關大爺呀，我係一心嚟勸你。啊！快啲死啊！原來錯怪我哋好事者呢。小生悔罪。哈哈，韓兄成日對住四姐稱小生，可惜你胡鬚多幾根啊！你呀、成日講笑不停口，等我舉薦你嘅舞台當小丑正得。哎呀，我同你講正經啊！吓、你所寫嘅《竇娥冤》打算演不演啊？寫得一定要演咯、我擔心冇戲院敢演你呢種潑辣貨噃。和興先生，你相熟咁多戲院老闆，應該想辦法幫忙才是啊！哦，你寫竇娥，你演竇娥，你哋罵天罵地罵官吏，叫我去找院子，萬一搞出亂子，就要我挨板子。咪區，和兄，你個膽小鬼，受以為我嚇又嚇縮咗你呢！竇娥冤靈拼命啊，也要啊演啊成啊，在街頭能上演，一樣佢也勝，佢也贏，又何必強求人啊？佢經牙動啊，和話興。哈哈，夢雖小，戲到又一套啊！韓兄，你唔使心急，找戲院我有門徑。戲院就是大都最靚嗰間玉仙樓。玉仙樓，此所謂考試天成啊！伯啊，老太君，次日壽辰要唱戲嚟助興我。各位老太婆歡喜睇苦情戲嘅，我就把《竇娥冤》推薦。玉仙樓嗰一位何總管一啖就應承啊！和兄，你要見諒我，剛才怪錯你，唔緊要，將來功勞補上，要有我一筆啊！元秀啊！謝天謝地咯，竇娥冤不能上演，
快啲翻去排第啲戲班啦！谁说不能相見？哎呀，葉和普先生話噶嘛，快啲跟我翻去吧。冇啲咁事，我哋一定要排噶。一定要演。
这等说话，打仗就。大人，你看那山羊現在似唔似阿合馬大人嘅長公子啊？我曾經用葉和譜把范上嘅詞句都記咗落嚟啦。四姐，你演得真好。漢兄啊，我聽到方才有喧嘩之聲啊。對啦，方才有人高聲大呼，為萬民除害啊！朱四姐，你演得真好啊！羅大軍看到哭濕手巾，
血氣夠苦啊，還是要見一見你，說不定有好嘅招呼。你快啲更衣跟我去。何總管，有人要見朱小姐，邊位呢？自稱是一刀千戶啊！誰是一刀千戶啊？哦，這個一刀千戶姓王名著，為人豪爽英武，方才大叫為萬民除害，就是他高夫啊！就是他，正好相識，且演得好，唱得好，好戲啊！大姐，你唱得真好啊！你唱官吏們無心正法，使百姓有口難言，真是把我們心聲代通啊！都是關先生寫得好嘅劇本嘛。你唱得有感情，你寫得有力量，字字利刺江東阿黃將軍，四姐有事失陪，請恕招呼不到。關先生，鬥娥冤是你生平傑作，感動者何止我一個老粗敢問此劇是否從朱小蘭一案而來？當今之世，何止一個朱小蘭啊！為民喉舌，痛斥奸邪，先生真是疾風勁草啊！學正大人到。國政大人到啊！國政大人到啊！誰是關漢卿？我是關漢卿。你就是關漢卿，寫得好戲啊！不但阿合馬大人吩咐，明天再演，曲詞必須照條子上改過來。叫我改，不言不改，當心腦袋。打到，先生。我向你再進忠言，為禍為福，你要當機立斷啊！先生，我望住今天有幸看到你的好戲，還見到你嘅為人，真是令謀陰勁。
有事失陪，两位多多保重，请假。係咯，呢庭只係人，一卧鋪成隻大老鼠。正想揾你，北銀老太君有難為你冇？冇，嗰個老太婆假慈假悲，話喜歡睇我哋嘅戲，仲派人送咗好多嘢俾我添，邊個稀罕佢㗎？當然冇人稀罕佢嘅。你走咗之後，霍征到後台。我知道，和兄對我講得好清楚，我就係嚟問你打算點辦啊？要演就不改，對，半句不能改，一字也不能改。對呀，一字也不能改呀。為師，師姐啊，明天如果鴨馬有難為於你，你唔使為我擔心，可累者都是你呀。我嘛，定王當前，我敢於父話通，道話火。校董直不合馬蹄呀來呀，我好，定的是你苦願求生明天，難免再也你伶仃楊女怎經得且風波，我怕什麼？苦月求生馬會難容於我。為千萬人，肚後中骨梗早準備了8千個，送兒他，明日照本應來，會創下了離大禍。我不是粉身碎骨，死也博得個氣壯山河。好不氣壯山河，我們攜手並肩，將敵破。韓兄啊，你不如身居險地，免至同受災禍，你應該走啊！叫我走，哼，臨陣退縮，望風而逃，那就不是我。
何？我是同碗豆，不怕下油锅。请你聽我一言相勸，難道你未曾見四野冤魂月黑飛輪你聽不到嗎？師姐，我知道你係一番好意啊，為少安兄啊，你既知我一番好意，就應聽我相勸才是啊。松伯啊，松伯，你快與大爺收拾行裝，明日一早便與他一同下鄉啊。做乜嘢啊？你不必多問，快些前去吧。師姐，安兄，你不必多講。天時不早，我要翻去休息，養精蓄銳，準備明天請阿合馬老大人再聽一場好戲啊！全株連收，全株連收。喂下。你惡言犯上，該當何罪？回老大人嘅話，
嘅官吏們無心正法，使百姓有口難言，豈非是犯上啊？哦，我以為乜嘢地方冒犯咗老大人，使大人你發雷霆之怒，原來就係為呢件事係嘛？係啊，老大人，我哋戲文裏邊所話嘅係屈殺人命嘅貪官污吏，就算本朝嘅律例亦係罵得㗎噃。若果唔俾我哋罵嗰啲貪官污吏，難道是老大人你要我哋罵嗰啲忠臣孝子咩？好你嘴！喂啊！我不問你這個，我來問你，叫你修改詞曲，竟敢抗命，隻字不改，打什麼主意啊？大人，詞曲早經關先生修改，只因得半天時間，一時我念不上來，自知罪該萬死，望大人開恩啊！那寫本子嘅關漢卿，現在何處？這個聞聽關先生因母親有病，已經回鄉去了啊！回鄉？你為救關漢卿獨擔罪名，想替他考辯啊？你是否想學鬥我，為救婆婆一命，寧願自己受熬煎？好吧，成全你志願吧。似看天公，有沒有三尺誰說，把你嘅屍骸驗？退出斬首，知命令。慢！我冤是我不願修改，絕不干之年獸之事，要斬要殺，殺我一人。你是何人？關漢卿。關漢卿，你挺身而出，不像朱念壽獨擔罪狀，保有擔大。你妄讚詞曲惡言犯上，大人，鬥我冤是喺漢朝東海孝父含冤之事，千百年來家傳戶曉，何得為之妄讚詞曲，更何得為之惡言犯上啊！什麼東海西海，你講明不改，該當何罪？大人，人說有過則改，漢卿無過，故而不改，何罪之有啊？我不管這許多，人來把關漢卿推出斬首。等我斬，可笑啊！哭！你到臨頭因何發笑？大人，漢卿非笑別的，蕭大人枉用聰明，以為殺卻一介漢卿，便
我黔盡天下人民口舌，殊不知防民之口，甚於防川。秦始皇焚書坑儒，也不過二世而磨。王論大人嗱，好答答。大人，關寒興固然罪有應得，為是咩？大人在此時殺了關寒興，豈非教天下人以為竇娥冤？罵的就是大人你吧？唉，不用多講，推出人。好吧，就看大師徒今面，人嚟把關寒興暫且收押起來。遵命。走。大中有事，老夫告辭，請啊，奉送。留步。係，把朱連秀推出斬首。大人，我看這朱連秀也是殺不得噶。聞說北銀丞相為老太君非常喜愛他，曾認他為乾女。因此嘛，八鳩登人渣子，也讓他爬進權貴之門。嚟，巴賤人收進了監房，再作押算。嚟，把賤人打啦！走。蔡婆婆嘅賤人拿來，把蔡廉秀拿來，遵命。好，係啊！食字嘛，識幾個字？會睇唱本。你剛才上場念嘅有日蒼天開眼定將酷吏剝皮，係原詞嗎？原詞未有。原詞未有，你點解念出嚟？係拉從別個戲本借嚟嘅，好比花有重開日，人無再少年呢一類嘅詞句，我哋時常都係咁借來借去嘅啦嘛。住口！你指望蒼天開眼，我偏要你無法見天。嚟，巴賤人挖去眼睛，境界他目無干牽。注意！
上月初10，皇主在于上都，已将阿合马與霍征二人刺死。中伯，快將書信銀兩帶到玉離家中。中伯，你行床需要謹慎啦。知道。萬名品，哦，你哋有邊個未簽啊？我哋未簽喎。你咧？各位鄉親啊，呢張萬名品係夠關漢卿關大爺嘅，你哋大家嚟簽個名嘛。快啲簽啦！識字點啊？你哋唔識字就打個手指印啦。得㗎，嚟打翻啦！實寶先生，你在病中應該要好好休息至係啊！《西廂記》係你嘔心之作，乜又要定症啊？漢卿喺獄中，佢仲掛住我本《西廂記》，提咗不少好嘅意見啊！今日我精神啲，所以改一改啊！漢卿講得對啊！文章比性命更重要，人壽幾何？文章可以流傳久遠，所以我想快啲改好它咧。係咧，漢卿喺獄中點啊？有消息嗎？有啊，好多朋輩鄰里對佢好關心啊，準備向朝廷上萬名品啊！嗱，你睇下呢張萬名品，其實何止萬名，可見公道在人心啊！你是當今文壇魁首，又是漢卿嘅好友，領銜人非君莫屬啊！好，實好兄啊，你有病，等我代你簽我話。唔係，我自己嚟簽。漢卿嘅事，你哋多多費神啊！我聽聞漢卿陷獄，我寫咗一首詩，想話寄俾佢噶。一曲新情盡百杯，故人昨夜夢中來。珍重大刀同碗豆，留將正氣壯歌台。呢首詩你一定同我交到漢卿手上啊！漢卿字啊，字。
中。情啊，放啊心啊，我能令雙傲樹記得那嶺上青松底處陣中流，任打空湧不可逃，冇字壓打言，不拿動。關看那輕是叮叮當當的痛歡那鬥越煎越定炒聲更紅高山流水的故人情為民珍重全關我令。韓兄，估唔到喺呢處咁嘅地方再見你面咯。當時我勸你策馬陣優惠小難安，整一朝之粉，今日火已燒身，因你一意孤橫。韓兄啊，大事不好啦！上月初10，皇珠在於上都，將阿合馬大人、學征大人刺死啦！壯哉皇珠！唉，哉啊，韓兄！老實講，我奉你忽身之苦大人之命而來，因阿合馬大人之死，朝中將派大臣到來查勘此案。如果那時你若能供出，皇珠殺阿合馬大人乃同謀造反，與朱小蘭一案無關，忽身之苦大人定然將你釋放啊！更想賜你100兩黃金啊！你今為就舊事口臭，還來威逼與利誘，經稱為族不同流，快滾出監房，莫顧了大爺雙手。抵你死！關大夫，你真不愧稱硬河，不過
我老實對你講，你與朱連秀兩人嘅性命只在旦夕㗎。關大夫，你有咩事要我做？不妨開口。關韓兄，生死的早已置諸度外。為師，你能否使我與朱連秀再見一面呢？好吧。連秀，莫非王主事你早已得風聲？王子嘅快人啊，快事寫成劇本都一定大快人心啊！可嘆時候無話多。在獄中準可寫作，為何你會說時候無多㗎？可知我兩人死期兵莫非有些懼怕不成？我不怕。師姐，為了我鬥我冤一曲，累你如斯田地，我於心啊又未安啊！話來，常言道得一知己，死可無憾。我連秀能與大爺你一同赴死，我還有何不屬呢？死姐，你是淚中豪傑。
根，为使你面上青春啊，谁的美名不足啊？方才我听到消息这事，的确心如水乱，如金马。正是取义从来轻死生，感伤见血濺奸臣。
到今日，得有情似海深，纵然同地山，暂不那斷此有意，捨棄文用血更打動人立下心。對呀，當日說到你咁寫，我咁演，以為還是粉墨姻緣。估不到今天，我們的血可以流在一處。死者，你我是風塵知己，生死同心。這幾天我寫了一歌詞，名叫啲雙飛，正好為我們今天兩人寫照自己喲。對我看來，正是壯似長江浪，瘦於秋月光。一個
姐，連餞行酒菜都帶埋嚟，你真係想得周到啊！和興先生，你好早就嚟咗啦。係啊，嗱，好多鄉親都嚟咗，話要送漢卿一程喎。真係有勞眾位鄉親等候咯。關大爺大難不死，真正係萬幸啊！今日遠行，大家都想嚟見見佢噶。今次全仗眾鄉親出力，遞上萬靈品，至救出漢卿咋。好啊好啊，應該嘅。關大爺個人咁好，邊個唔想佢平安出嚟啊？啊！點知又要被逐出大都，真正令人氣憤難平啊！你哋睇下，關大爺嚟緊啦！漢卿啊，北雁南飛，春行秋令，將軍一去，大樹飄零啊！漢卿實抱不能浪，他說請說佢身中有病啊！
夫人情重，感激不胜。關大爺，今天你倉皇離境，今天你倉皇離境，莫忘協議鄉親，血肉之情，莫忘協議鄉親，血肉之情。四姐來了啊！四姐姍姍來遲，大抵不忍言別啊！四姐不想死別，何患生離？所以來時必有緣故。看兄啊，看兄啊，為着要理捨我言，欲相隨南下，依託何總管替我請求脱籍。你睇行李都經已帶嚟啦。脱籍？四姐，你想請求脱籍？朱四姐啊，我代你請求脱籍，已無希望啊！年獸，你飛唔去嘅，跟我翻去啦。你睇下，你且把悲話放下，又要錯意紅心，正是雞鳴又未已，風雨倍相親啊！一字多少恨，飲淚送征人。漢卿啊，我就唱你寫嘅《沉醉東風》，
看戲，才不諸侯破敵歸，此生離合不相為。相期春暖，蝶相飛。走。保重。